今天的福音经文出自路加福音第21章。有些人正在谈论由精美的石头和珍贵的贡物所装饰的圣殿。耶稣说，你们现在所见到的，将来有一天要被完全拆毁，找不到两块叠在一起的石头。他们问，老师，这些事什么时候会发生呢？发生的时候有什么预兆呢？耶稣回答说，你们要小心提防，不要被迷惑，因为将来会有许多人冒我的名来说，我就是基督，或说时候到了，不要，时候到了，你们切勿跟从他们。你们听见打仗和叛乱的事，不要害怕，因为这些事一定会先发生，但末日将不会立刻来临。耶稣接着说，民族将与民族互斗，国家将与国家相争，将有大地震，各处将有饥荒和瘟疫，天上也将出现恐怖的景象和大异兆。这些事情出现以前，人们要拘捕你们，迫害你们，把你们押到会堂和监牢，你们将为了我的名而被君王和长官审问，那时正是你们为我做见证的好机会。你们要立定心志，不要为怎样申辩而忧虑，因为我会赐给你们口才智慧，使你们的仇敌全无反驳的余地。你们将被父母弟兄亲戚朋友出卖，你们有些人会被他们害死，你们将为我的名而被众人憎恨，但你们连一根头发也不会失落，你们只要坚韧到底，必能保全自己的灵魂。这是主的福音，赞美主耶稣。好，来请坐。弟兄姊妹们，朋友们，主日平安。那今天是这个教会年历的倒数第二个主日，因为下个礼拜天是这个教会年历的最后一个主日，最后一个主日是耶稣为王主日，今天是倒数第二个主日。在今天福音的经文要求我们来思想这个充满了暴力和罪恶的世界有一天将会过去，耶稣基督会再来拯救信靠他的人。那你看今天的福音一开始就是耶稣基督预言圣殿被毁。那圣殿被毁其实发生在耶稣预言圣殿被毁，但是最终耶稣的预言得到了实现，因为在耶稣基督死而复活大概40年之后，圣殿被毁了。那么圣殿被虔诚的犹太人看作是上帝在地上的居所，当然是象征性的，圣殿是上帝在地上的居所，圣殿还是犹太人政治经济文化宗教的中心，圣殿在当时是罗马帝国，罗马这个世界上最为宏伟最为壮观的建筑之一。所以呢，说圣殿有一天被毁，那在犹太人的这个心目中是不可思议，完全不可想象的，对不对？上帝在地上的居所怎么有一天会被毁灭呢？但是那不可思议的事情在公元70年发生了，在耶稣基督死而复活之后大约40年发生了。在那一年，罗马帝国为了要镇压在耶路撒冷反叛的犹太人，攻陷了耶路撒冷城，把耶路撒冷城夷为平地，圣殿
也被夷为平地，像耶稣40年前预言的那样，找不到两块叠在一起的石头。想一想，圣殿被毁，那在虔诚的犹太人心中，那是国破家亡的前所未有的大灾难。就像第一个圣殿当年被这个巴比伦人摧毁那样子，圣殿被毁，就好像，如果打一个比喻，就好像今天美国的白宫、国会大厦和这个五角大楼在同一天被摧毁一样。我们知道在9/11那天，这个大灾难几乎或者有可能发生在美国。但是所以呢，在犹太人的眼里，圣殿被毁呢，就相当于世界末日的来临。但是我们知道，圣殿被毁了，但是犹太人作为一个民族，并没有在地球上消失。犹太人散居到世界各地，一直延续生养繁殖，一直到今天，因为他们是上帝的选民。不仅犹太人没有完全消失，而且哇，许多犹太人所想象的世界的末日并没有来临。耶稣告诉我们说，这个世界在圣殿被毁之后还会继续存在。在今天的福音经文里，耶稣说，世上的暴力、毁灭、灾难、瘟疫、地震，这些灾难还会继续，直到真正世界的末日来临的那一天，直到真正耶稣再来的那一天。那么耶稣哪一天会回来呢？世界末日哪一天会到来呢？耶稣说，你们要小心提防，不要被人迷惑，因为将来会有许多人冒我的名来说，我就是基督，或者说，哎，时候到了。耶稣警告我们说，你们切勿跟从他们。你看在这里，耶稣警告我们，不要听信那些假教师，那些假先知，他们自称，他们有一个秘密，他们有秘密，告诉他们说世界末日哪一天来临，耶稣基督哪一天再来。而且耶稣不仅警告门徒说不要听信那些假预言的假先知的假预言，而且耶稣对他的门徒说，你们要知道你们生活在一个什么样的世界，你们生活在世界，生活在其中的世界是什么样的性质？那就是民族与民族互斗，国家与国家相争，有地震，有饥荒，有瘟疫，有各种各样的大灾难的异象和异兆。不仅如此，兄弟姊妹、父母儿女会互相背叛，而且耶稣预言说，一些他的门徒会被害死。耶稣通过这些话语教导他的门徒说，你们就生活在这样一个充满了暴力、充满了邪恶的世界，但是我让你们在这个世界上继续的生存，你们，我不要现在把你们从这个世上提走。同样的，耶稣对今天的跟随他的人说，你们要看一下你们今天生活在其中的世界，我们今天生活于其中的世界是什么样子。今天的福音经文要我们来想一想，反思当年二战的时候，德国的纳粹集中营里有多少的犹太人被希特勒屠杀。耶稣今天要我们来反思，当年在斯大林统治的苏俄有多少几千万的人被斯大林屠杀。
耶稣要我们反思，在上个世纪，在二战结束以后，还发生了多少次惨绝人寰的大屠杀，比如说在卢旺达，比如说在柬埔寨的红色高棉屠杀的柬埔寨人，比如说在非洲的达佛。今天通过今天的福音经文，耶稣要我们想一想发生在乌克兰的战争，想一想在朝鲜半岛有可能爆发的军事冲突，想一想在今天在中东有可能爆发的冲突，想一想耶稣要我们想一想这个世界，我们生活在其中的这个充满了暴力和邪恶的世界，有没有可能有一天会被人类自我毁灭？你知道吗？我可能以前讲过好几次，美国在1945年二战结束的时候，在日本投下了两颗原子弹。两年以后，在1947年，一群核物理学家，一群研制出了原子弹的那一群物理学家组织起来，组成了一个机构，叫 Bulletin of Atomic Scientists。 这个机构呢，设立了一个虚拟的世界末日时钟 The Doomsday Clock。 爱因斯坦就是那一群核物理学家的一个那个组织的发起者。爱因斯坦这样说，原子弹所释放出来的毁灭性的力没有被改变的是我们人的思想，因为人心人类没有被改变，所以这个地球慢慢的在走向前所未有的毁灭的深渊。这是当年爱因斯坦说的话。想一想爱因斯坦当年说的话对我们今天是不是还有意义？想一想现在在乌克兰普京威胁说有可能使用原子弹核武器，所以世界末日的时钟还在滴答滴答滴答的向前走，还在走向什么呢？走向午夜时分。那个午夜时分就是世界末日，世界自我毁灭的时候的来临。根据2022年这个世界末日时钟委员会所发出的报告说，持续的核武器的威胁、气候变暖、环境危机，还有有毁灭性的科技，还有持续的新冠疫情，把我们带到了世界毁灭前所未有的边缘。那你知道吗？这个世界末日时钟现在是在哪一个时分呢？如果你去看，在网上看那个世界末日时钟，世界末日时钟现在距离午夜时分，也就是世界末日的来临，还有100秒，还有100秒，不到2分钟。那想一想，针对世界末日的预言或者传言或者预测，我们做基督徒的该怎么办？我想耶稣不要让我们在面临世界末日的这个时候有恐惧惧怕的心思，我相信耶稣邀请我们要面临着世界末日这个危局，是怀抱着信心，怀抱着对基督耶稣的委身和决心。耶稣明明确确地告诉他的门徒说，他们要被人出卖，要遭受迫害，但是耶稣紧接着说什么？说那时你们被人出卖，被人这个迫害，甚至说你们有些人被处死的那个时候，其实那时正是你们做见证的时候，做见证的时候。耶稣要他的门徒做见证，做什么样的见证？为谁做见证？
这是我们今天要需要问的问题。我相信我们要做的见证必须是耶稣基督死而复活的见证，因为耶稣基督死，耶稣基督复活，那是基督教信仰的核心。耶稣基督的复活对我们意味，耶稣基督在十字架上受死受难意味着什么？意味着世界上各种各样的暴力和邪恶被完全的暴露无遗，因为耶稣是上帝的儿子，因为耶稣是世上唯一一个无辜无罪之人，他被钉死在世界上，完完全全的暴露了世界的罪恶和暴行。同时，耶稣基督死在十字架上，他邀请所有跟随耶稣基督的人和那些遭受迫害、被压迫、受苦受难、处在社会边缘的人站在一起。当我们和那些人站在一起的时候，那么我们就不是想要逃离、逃避这个世界，这个充满了苦难、充满了暴力的世界，而是说和耶稣基督所爱、所要拯救的人站在一起，甚至冒着要失去我们自己性命的危险。耶稣基督死了，好像罪恶，好像死亡，好像撒旦完全得胜了。但是我们知道，耶稣基督死后的第三天，他复活了。耶稣的复活证明，暴力不会永远的持续，死亡不会最终得胜。耶稣基督的复活告诉我们说，上帝是代表着生命的，赐人生命、维持生命的上帝。上帝的力量、生命的力量，绝对最后不会被暴力、被死亡、被这个毁灭所战胜。所以如果我们相信耶稣基督的复活，那么我们也要相信耶稣对他的门徒，也是对今天我们所要说的话：你们将被父母、兄弟、亲戚、朋友出卖，你们有些人会被他们处死，你们将为我的名而被众人憎恨，但你们连一根头发也必不失落。你们只要坚忍到底，坚忍到底必能保全自己的灵魂。坚忍到底意味着什么？不是说我们坐在这里什么事也不做，不是说我们完全处于被动。坚忍到底和耶稣要我们为他做见证要联系起来。坚忍到底意味着什么？意味着要持守信仰。信仰什么？信仰公义的、仁爱的上帝。信仰要审判罪恶，但是要拯救忠义信实之人的上帝。坚忍到底意味着要抵制所有的暴力和罪恶的诱惑。坚忍到底意味着要站立，要牢牢地站立着，抵抗一切毁灭死亡的力量，甚至要付出生命的代价。坚忍到底意味着相信耶稣有一天会再来，耶稣有一天会再来。当他再来的时候，新天新地就会降临。到那一天，上帝会住在我们的中间，成为我们的父亲。再没有苦难，再没有死亡，天父上帝会擦干我们的每一个人的泪水。那个时候，我们就会记起耶稣所说的这一句话：连一根头发也必不失落。只要你们坚忍到底，你们必能保全自己的灵魂。
奉主耶稣基督的名，阿们。好，现在请大家起立，我们一起来唱唱这首歌《收成归天家》，上网下个星期天说的。